在台湾岛那个海岛，海岛渔人村里面，好有意思啊！好有态度，上去了啊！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看到没有？是发的嘛？就是那船板带的要送，对，然后停的。我们学生宿舍，哎，他们宿舍，我们宿舍四个人，在这里连进度比台湾还要有钱呢。
你们都快要买，快点买单，请你们。
所有的行政单位的啊，中心的啊，所有的干嘛的？对，一个作业。太久了。行政。这个大，所有的体育项目行政单位都是你的。好的好的，谢谢。对，他们是全部是没有用的。好，谢谢。他很牛吧？也很抽象。别解释了。不是职业，他是搞电子编辑，是吧？杂志社，哎，我也搞过杂志啊，搞过杂志的，当时好几年的做记者是最不可能，杂志中国不能取消，这样啊，现在还是这样，台湾不行，然后报纸用电视，平面媒体的用立体媒体啊，电视。搞电视搞的那种，做那个，抢了一个牌，然后就做了半天，太爽了。我现在开会，一个一个那个，国家委员会，我一里面的国务院的部，就是，收入咱们大陆一个政协，加上民进党啊。贵界的副部长级，就是一个啊，对，内政部副部长级的贵界。我代表一个党派，他代表的是科长，是这个意思吧？对，行政院的副部长。我还有一个名额，不变别人，不变党，是吧？那个就是那个副领导，当过女秀莲办公室主任啊。啊，女秀莲，你干啥？就是不能，不是，然后年龄都有，我有他一种年龄，对，我不变了自己来，年龄我大，没有关系。当过女秀莲的，女神是当过女秀莲办公室主任啊，都会。以后我要教你厉害。我以为他叫厉害，我厉害，一直厉害，我以为你姓厉害，我都花山包海，什么都干的。还有房子，不进来，他叫。
前我前绿色开车，都是我的芝加坡接他来来去去，他的那个钱都不出掉。那我就做了国会，对办公室主任、立委、立法院的国会的，我是助理主任。做过以后，我后来我就跑到电视公司，薪水又高，我就筹备在电视公司六年。没有退了，那你现在就说是车队还是什么？我是退休户了，我早退啊。那个再退，那个他另外的薪水。那对不退休之前，对于公务员经商，他不来，他不来，不允许的。你私下他不想。Thank you.
现在还没开始，要恢复了。那以后你，以后你怎么办呢？你就只是这个上个月，然后是不完，就是像大爷，大爷这样。我不要再挖，我地下让你的东西，我再挖我把我的不好了，我现在就够了，我就拿豆啊，我意大利超多的就赚钱，我这个月赚他的百分之十。你大陆也不输意大利，你自己看民十三名了，多伟大啊！那个真的很多那个手机啊，真的是在不要在群买的。民十三名，我们好多的东西可以看了。现在有状况吗？怎么办吧？这个昨天有讲啊，对，他说他里面，